这姑娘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你。哎，是你，韩东山？木南。哎，真没想到，你们还是高中同学，这要是不帮忙，可对不住人家。兄弟们，走。 跟老丈母娘一块儿算，你和孙哲找我爸去！我们找不着你爸呀，就只能抓你，给我带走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爸！楠楠，松开！进来，给我上！好啊！放开！放开！爷爷，爹，娘！哎呦，山子！哎呦！哎呀！来来来，爷爷，让爷爷好好看看。 也胖了，好，好，好，哎呀，娘，哎，爹，哎呦，儿子，哎呀，爷爷，哎，您快坐，哦哦哦哦，您身体还好吗？好，好，能吃能睡。爷爷，我给带点东西，哎呦，看，这是给您带的奶粉，哦，麦片，哎呀，家人不缺吃不缺喝。 光这钱干什么？这么珍贵的东西，实在不装我主持的吗？应该的，应该的，这还有呢。爹，这是你孙子孝敬您的。爷爷，本来想给您买一件羊皮袄，但是哪儿都买不着，就给您买了件防寒服，您穿看看合适不合适。哎呀，你看看，爹，这是农山刚回来的。啊，农山回来了。啊，这个，这是什么？这是我在部队闲的时候用废弹壳做的一个烟袋锅。 哎，啊，对，是我。啊，啊，行，我马上就到。东山回来了，秀莲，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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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
候啊，把您接到大城市里面啊，当市民吃香的喝辣的，谁还当着老农民住在这青山村啊？是啊，孙爷爷，您说对不对呀？丈夫这张嘴呀、啊，就是能说。东山兄弟，我得摸摸，要不啊，我还以为是画上的人呢。你们瞧瞧这模样，多好啊！你还认得我是谁吗？看您说的，当然认得了。您不是战父嫂吗？哦，行，算嫂子呀，没白疼你。哎，我还以为啊，当个军官这下眼皮子发抖，你就认不得我了。不会不会，抽抽部队上的烟。东山哥，你是？哎呦，这是你市中书家的闺女宝妹。人家宝妹啊，现在在县中读高中呢，明年就该考大学了。是宝妹啊，咱们九龙驿啊，这几年出了两位才女。一个是我们老石家的灵芝，再一个就是郑世忠家的宝妹啊。你真是，你看看我都不敢认了。我记得我当兵走的时候，你正上初中呢吧？
现在高中都快毕业了，成了大姑娘了。哎，你哥呢？我哥说他从镇里回来就过来看你。不用，我去看他，顺便看看你爹。山子，干什么去？我去看看保国和石中叔。不准去。咋了？他郑世忠这些年一直压着咱们老韩家。那年你去当兵，身体检查、政治审查啥都合格，他就是不让你去。我实在没办法，托关系找熟人，从外村搞了一个入伍指令，他还是不让你走。爷爷，您最后不是让我去参军了吗？哎，那是人家带兵的领导愿意带，他们家的保国也替你求情，我才不得不放你。爹，现在人家郑世忠是支书，是村长，咱不能不认这个头。你看人家现在村里各家各户，不管是上学的、当兵的，还有在外边吃皇粮工作的，谁回到村里不得提愿一瓶酒、一条烟去登门拜访人家吗？谁爱拜访就拜访，咱们老韩家的人就不准去。这是败坏党风，败坏九龙峪的村风，和败坏咱们老韩家的门风。爹，他们急急忙忙的把你找去，有什么事儿吗？哎呀，事儿还不小啊，五个人被打，四个重伤，一个轻伤。什么？打架了？谁家跟谁家？我去看看。哎，爹，啊，不是咱村的人，是外乡人在咱地界上打起来了。哦，那外村人打架跟咱们村有什么关系啊？他们急急忙忙的把你找去干什么呀？我听刘所长说呀，是山下一个姓穆的开铁矿的老板，因为欠了工人的工资，还有死亡抚恤金什么的。啊，哎，是不是百川矿业公司的穆百川呢？啊，对呀，穆百川，您认识他呀？哈哈，在县里开会的时候啊，我们俩见过几次面。是啊，那些受害民工的家属没办法，就想跟踪绑架穆百川的女儿，要回被欠的钱。那胡闹，那是犯法的，不是什么好办法。人家穆百川是干啥的？早就有准备了，立刻叫了一大帮子人，把那几个人打了个半死不活。县公安局已经立案了，带头的几个都被抓起来了。哦，哎，这不就算了结了吗？他还把你们叫去干嘛？被打的一方检举，说咱们村有俩人参加打架。什么？咱们村有俩人？谁呀？韩东山、韩东海哥俩。他们哥俩会跟那个穆百川派来的团伙有关系？不可能吧？老四叔，二牛哥。哎呦。我和保国呀，来看看东山。师兄说，哎，保国，山东兄弟，哎，你啊，哎，还那么有劲儿，又见识了啊！哎，对了，那个宝妹说你去派出所调查什么案子？什么案子啊？咋回事啊？这事儿我跟你说啊，其实也没有什么大不了的，就是村里边的一般的治安工作呗。哎，东山，让我瞧瞧，瞧，哎呦，嗯，精神，真精神啊！这两年你在部队上混得不错啊，这又要考军校，就要当军官了。我这个村支书和村长得向你表示祝贺。哎，祝贺祝贺！哎呦，老四叔，你这个孙子呀，不简单呐，香。他呀，给你们老韩家争了光哎，哎，也给咱们全村人争了光啊，你这。啊，是兄弟，哎，喝碗水，哎，好，哎呀，我呀得好好的宣传宣传，让咱们村的青少年们呀都向他学习，也得咱们村争光啊。哎，对了，二牛哥啊，往后你们家有什么困难，尽管跟我说啊，我是想尽一切办法给你解决。这照顾好军属是我这个村长和支书应该尽的责任呢，是吧？爷爷，我去看看保国。爹，人家都来看咱们了，咱们不能不去看看人家。东山，拿这些干啥呀？你这不含着我呢吗？这给市中叔的，又不是给你的，你含着什么呀？我说呢，以后咱俩别来这些虚头巴脑的啊。坐。说实话，我真是挺想你的。我呀，就有时候睡觉，老婆还觉着睡那部队的上下铺。
咱连剩下那几个老兵回来让我给你带好了。哎，对了，咱上次比武受表彰那个合影，我给你带回来一张。大哥，我听我哥说，我爷爷因为你当村干部的事儿还告过你，你别往心里去。你爷爷告我爹，我爹也没少整你爷爷。他们老一辈的矛盾，咱不掺和啊。嗯，不管他们怎么样，咱哥俩不能变。对。东山。南。东海哥。哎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看你啊。我们不是约好的，我要来找你玩吗？你说过的话忘了？呀，你们俩穿这么整齐，干什么去？我跟我哥去。要不你先在屋等我。哎，东山，你在家陪你同学吧，我自己去就行了。不行不行，我得跟你一块去。不用了，我自己去吧。你坐啊。那再见，东海哥。哎，再见。闺女，爷爷，这是我中学同学木南，这是我爷爷。爷爷好。这是我爹，我娘。大伯大妈好。哎，大大，好好。啊，我和你们家东山啊，高中时候就特别好的朋友，铁哥们儿。上次多亏他和东海啊帮了忙，救了我。我早说要来看看你们全家，向你们表示感谢呢。哦哦，姑娘坐。哦，不了，爷爷，那个我们进屋说。啊，对，你进屋。木南，那进去了啊。东山，也太不够意思了。咱同学三年，我偷偷给你那么多次菜票饭票，还骑摩托送你回家。没有爱情，也总该要友情有交情吧？你居然当兵几年，连封信都没有。只不过就是忙，一直没工夫。别找借口了，傻乎乎的。说句假话，看把你慌了。喝水。老师交代。哦，快给我给你拿纸。哎，你是不是这几年都光顾着和你们村那石什么枝约会去了？你根本想不起我了。你看你说的。标准像都傻乎乎的，这相片给我了。我就这一张。没有再照呗。给不给？说话呀。好吧，那你要是不嫌照的不好，这张给你了。连句讨好女人的话都不会说，真是个山岗子。鸽子姑娘。又来的这几个年轻小伙子还是看不上眼。哟，你的眼膜可不低呀，想挣你个介绍费还真不容易呢。丈夫嫂子，我来了。哎呦，东海，快来快来，嫂子就等你呢。林芝啊，把你的情况都跟鸽子姑娘介绍过了。鸽子姑娘，这就是韩东海。你当过兵啊？没有，这是我弟弟给我的军装。那你家里条件不错吧？不咋样。我爹娘死得早。靠爷爷、叔叔、婶婶把我拉扯大，村里条件差，家里条件一般，除了有把干活的力气，也没啥好吹牛的。要不，都二十五六了，还成不上个家。你啥学毕业啊？初中。我除了语文好，别的成绩都不强，没考上高中。你呢？学也没念完，闺女家能认个人名就行了，
书读多了没用，家里也供养不起。你喝点水吧。啊，不，我不渴。看你嘴皮子都干了，还不渴呢。丈夫嫂子，咱连开水都没有。开水还茶水呢，俺家又不是开茶馆的。啊，你等着，我给你倒碗开水去。不用开水，喝口凉水就行了。那怎么行呢？你等着。婶子，哎，婶子，你做饭呢？哦，东海啊。我想要碗开水。啊。穿这么立正干啥去啊？丈夫嫂子领了人，让我见见。哦，是相亲吧？来，把这壶水带上。哎，不了，要一碗就够了。哎，喝口水吧。哎，烫，慢点喝。哟，东海，真看不出你还挺会伺候女人的呢。鸽子姑娘，咱别再扯那没用的，来点实际的吧。你就说这个行不行吧？啥？让东海哥说吧。呵，一碗白开水，连哥都叫上了。东海，让你说呢。我钱多了，我可拿不出来。那，你能拿多少？顶多能凑几千块钱。东海，这是娶媳妇儿，不是买物件。买头牛还好几千块呢，人家姑娘早就说了，最低啊不能低于两万块。两万，这一万块能不能拿出来？姑娘，你可没说过这么低的价码啊。一万我也拿不出来。东海，你别不知足了，一万呢？你打听打听，这周围四村的小伙子。不管说个什么样的媳妇儿，谁的彩礼能低过这个数目啊？事到如今，我实话跟你们说了吧，我娘看病，就是借了这个远房表叔一万块钱。我原本想还了债，再烧点钱回家，现在我一分钱也不往家烧了，只要能还了债就行。啊，你让我回去再想办法挪去挪去吧。嗯。东海，咱家这些钱，还有山子这次回来呀，带回来的钱，总共是5230，你先给了人家啊。你爷爷和你二叔到村子里去挪借的，等咱凑够了，再给人家送去。啊！爷爷去年看病借的钱还没还清呢，挪借，算了，挪借呀。哎呀，你就别为这事发愁了啊！你二叔说了，咱就是磕头栽葱，也得想法子。啊，去吧。给，这是2万块钱。两万。我知道这点钱实在不成敬意，这点钱，我这还觉得拿不出手呢。木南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我感谢你啊！感谢我？你这不是骂我吗？木南，我告诉你啊，我当初救你可不是为了钱。别说咱们是老同学了，就是路上见着不认识的人，我也不能不管。拿这么多的钱，你把我当成什么人了？就觉得自己高尚？你们帮我忙，我还不表示感谢，那我心里舒服吗？就因为是老同学。我才没给你多拿钱呢。你要这样，咱俩别提什么老同学不老同学的。东山，你怎么了？我没怎么，你总这么办事儿，你以后咱俩别来往。你这人怎么那么不可理喻啊？哎呀，山子，你瞎嚷嚷啥呀你？你们看看，这算什么？我不就对你表示感谢吗？你咋气成这样？要说感谢，你拿多少也不算过分。可我兄弟看中的不是这个。
你还不如往部队上写一封感谢信呢。感谢信要写，这钱也要给啊。再说了，也不是什么大数目。哎，你别说那么多了。哎，外地姑娘看着怎么样了？长得没挑的。那她的根底啥都问清楚了？问清了。哦，你看，这是她的户口本、身份证，还有乡里村里的证明信。哥，还差多少钱？哎呀，还差五千呢。五千。啊。哎呀，也不知道啊，你爹和你爷爷能不能借来。木南，你先借我五千块钱。你都拿去就是了，什么借不借？不行不行不行，就借五千，我回头一定还你。哥，拿着。哎，大点声。啊，刘所长啊，您说。对，是有个外地姑娘。木南，木南，你等等，这是那五千块钱的借条。东山。你啰嗦不啰嗦？就这么点钱还借还着呢，这不瞧不起人吗？哎，不不不，那你听我说，刚才在屋里，我可能说话不中听，你别往心里去。这次多亏了你，解了我们家的燃眉之急，我也代表我们家谢谢你。可是这借条你可一定要收起来，否则我可绝对不答应。爹。回来了。哎，